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今天没有去摆摊啊，天气预报还说的蛮准的。我们昨天查了那个天气预报，说今天下午有小雨啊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没有去。果然今天下小雨了啊！这个车子太脏了，刚好可以洗一下车啊。但这个雨呢，它又不大，摆摊的话又不能摆啊，有雨的话我那个东西都会打湿的。然后今天刚好是腊八节啊，腊八节我们就自己煮了点腊八粥吃了一下，好好过个节吧。我开这个车子摆摊已经有5天了啊。5天的话，几乎每天车子里面都装的是货。有很多人就是一直问我这个车子动力怎么样，我也好久没有就是给这个车说一下这个使用情况了。之前说的就是那个异响问题啊，它依然是存在的，没有解决。不光1档到2档会响啊，然后那个5档它也会响。5档就是只要你怠速，就是5档的时候你突然松油门，它就会哗啦啦的响啊。我还没有开去检查，检查不出来。上次检查了啊，没有检查出来。看这个雨下的非常及时啊！看我这车上面脏的，我从买到现在我都没洗过啊。打开看一下吧。今天呢，把被子拿出去了啊。被子我们又没在车上睡，然后就拿出去了。这就是我们平常所带的所有的货啊，这都是卖的东西，这底下全部都是这种箱子装的。虽然这些东西都是轻的啊，但是总共加起来的话，估计也有3、4个大人那么重了吧，应该有300-400斤应该有了啊。然后我这个车子的话，就是在上坡的时候啊，然后长一点的那种坡啊，就是我如果在4档的时候啊，把发动机踩到3000转，你不能松啊，你不能松油门，一直到3000转，它可以直接冲上去，就是60码左右。如果你在4档的时候减一个速，或者是你稍微踩一下那个刹车啊，它这个速度就提不上去，只能用3档上了，然后动力不是很够啊。我也不知道是拉货拉得太重了还是怎么回事。之前的话我没有去挑战过那种上坡路啊，一般走的都是城市里面的路啊。前几天摆摊的时候走过大坡，要是前面有车子的话，你想超车一般都是很难的啊。只能说如果你暴力驾驶的话，还是可以勉强超一下的啊。不，如果你不暴力的，你像我平时温柔的开车的话，你基本就不要想超车了，上个坡都难哦，动力不是很足。然后我买这个车子，一直有很多网友关心我这个车哦，关心我这个车的使用情况，就是这个动力啊，还有其他一方面的质量问题啊。质量问题我就不说了啊，我这个车从买来开回来，就是100公里的时候，提车到高速上面100公里的时候就已经有异响了，1档、2档异响啊。这个前期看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。然后后期的话，5档也有异响，我开到4S店去检查过，没有检查出来结果。然后呢，动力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就是不要再去买这种自吸的啊。因为我这个车子是自吸的，当时的话我没有想过要买这种涡轮的啊，涡轮增压那种，因为我之前那个宏光也是自吸的，那个力气比这个可大多了啊。这个是6档的，我那个是5档的。我想着这个车子怎么也能跟我之前那个宏光动力差不多的啊，因为都是1.5的排量嘛。然后后来我才知道这个车子是99匹马力的啊，我那个老宏光S1是112匹马力的，马力比我那个车子还小啊。然后这个车子还大，比我那个车子大很多啊，这个就可想而知了，小马拉大车啊。油耗的话，我第一箱油是空车啊，就是新车提出来的时候加的第一箱油是5块8毛钱1升的92的汽油啊。我那个时候算的是4毛21公里吧，因为跑的高速比较多啊。第一箱油跑的差不多630多公里，那个黄灯亮了我才去加油的。然后第二箱油是加了240多块钱，245块钱吧。跑了600公里啊，差不多也就是一箱油能跑个600公里吧，平均算下来的话。暂时开着的话有小毛病，但是有朋友说之后磨合期好了之后它会变得好一点，这个我们后续再跟进。因为我这个车买来肯定要开嘛，一直要开嘛。然后后续如果有什么情况的话，我会跟大家说的啊。再就是这个颜色的问题，我现在有点后悔了啊。当时买这个白色的，我就想着夏天在里面睡觉的话，它不会那么热。其实这个白色的它很不耐脏的啊，你看，我又没有经常开出去，你看这个灰，你看很难洗，你今天洗干净了，它明天又黑了。所以说白色是最不耐脏的啊，银色的要稍微耐脏一点。
还有这款车有一个那个蓝色的，好像是，还有黑色的，黑色的我就没有想过了，黑色很大气，但是不适合我开出去旅行啊，在车里面睡觉的话，夏天会很热，吸热，所以说这个颜色的话，虽然怎么说呢，现在是有点后悔的，如果选银色就好了啊，买了，后悔都没有用啊。今天又不能去摆摊了，明天还有小雨啊，这个车的贷款我已经还了1个月了，又要继续搬砖了啊。刚好趁着这2天有雨啊，我们也去打听一下那个水果的行情啊，去打听一下哪里批发那个水果便宜一点。咱们过几天说不定去试一下那个卖橘子啊。前几天我旁边那个摊子卖橘子，可把我眼红坏了啊！这2天去打听一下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谢谢啊。